是咱要备办心来做今仔日的礼拜，请将你的手机甲关起来，还是用静音吼。我的心神啊，你着乌老摇花，囝若伫我的内面个，也着乌老伊的性命。我的心神啊，你着乌老摇花，毋通袂记得伊一切恩惠。伊赦免恁拢总会做，医好你拢总会病。伊救赎你的性命，脱离死亡，用仁爱甲慈悲做你的免流。即是咱要来信仰的告别，请起立。信仰的告别，上第10条诫，伫个信息的第11啊，咱掀开做阵来读。第1诫，除了我以外，你毋通有别个上帝。第2诫，在天上，无论天顶地甲地下，水内所有的物，拢毋通做伊的像，毋通敬拜，也毋通服侍，因为我耶和华你的上帝，断断袂用阮用别的上帝匹配我。3、4代，听我受我甲命令，我施恩予伊，直到千代。第3诫，三称耶和华你的上帝的名，因为人三称伊的名的人，耶和华会透过掠伊做无罪。第4诫，就记着6日主义的事，逐日来应该着活做你一切工，独独第7日就是耶和华你的上帝守安息。甲你的囝、查某囝，路过女婢、真生，以及踮伫你中间的出外人，一切工拢毋通做，因为6日来耶和华创造天、地、海、甲万物，第7日就煞。耶和华所安好你设立你的做事。第5诫，老爸你的老母。
第6届死人，第7届人行奸淫，第8届第9届人做替干净陷害你的厝边，第10届盗你的厝边的厝，也毋通贪你的厝边的某、萝卜、女婢、牛、驴，以及你厝边一切所有。请坐，这是咱压头来祈祷。请同阮的爸，阮搁一摆感谢你，阮会当今仔日伫个疫情得到控制的时阵，会当来到你的殿院来敬拜你，阮满心的感恩。阮也将阮即个疫情完全交托伫主你的手中，愿主你施露你的仁慈、你的慈爱，求主你来赦免阮侪地上人的心做无够野的，阮也无够谦卑的，愿主你来赦免，愿主你赐下好的药，也是疫苗，互大家会当互即个疫情早日得到控制。愿主你也保守所有的百姓，全世界的人类，阮也无明捌你的，愿主你来赦免，也会当互早一日有够侪人来到你的殿院来敬拜你。阮也将阮教会所有的事工完全交托伫主你的手中，愿主你来保守阮所要做的，无论是社区，还是阮的团契，每一个事工，拢求主你，互阮有真好的智慧，会当来好好发展，将主的福音传遍伫个即个每一个角落。阮也将阮教会每一个身体有欠安的兄弟姊妹，完全交托伫主你的手中，愿主你来看顾保守，也保守伊厝内的人，每一个人身心灵会当得到主你的安慰。阮也将一切拢交托伫主你的手中，愿主你来听阮的祈祷。阮祈求几句拢是靠主你的名，阿免。这是咱要来恭守上帝的话，记载伫个圣经大语汉语本第909页，耶利米哀歌3章22节到26节，先开我来读。耶利米哀歌3章22节，阮无效甲袂无，阮无得甲袂无，是对耶和华遮的慈爱，因为伊的怜悯无穷尽。23节，主的仁爱，逐早起满身，你的诚实极其挂大。24节，我的心讲，耶和华是我的基业，因为安尼我要仰向伊。25节，既若听候耶和华，求找伊的，伊要施露恩予伊。第26节，仰望耶和华的拯救，静静听候，这是好的。这是咱要来正道，咱今日要请蔡长老甲咱正道的题目是每一个早起拢是新的。每个早晨都是新的，你的诚实极其广大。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天父，我们非常感谢你，让我们这个机会能够在这里一起敬拜，这是何等的美好！求主你的圣灵降临在我们这个会中，让我们的心灵诚实，我们用最大的虔诚在你的面前敬拜。求主你悦纳讲的、听的，每一个人在主你的面前都蒙得着你的恩典。我们这样祷告，奉主耶稣的名求，阿门。请你这平安，请你一个手嘞。袂当伫落吼，所以讲会一个手吼。我已经顶礼拜有讲过啊吼，我因为我阿叔叫阿琴叫几啊遍啊吼，所以讲即摆看到阿琴，我大概叫阿强啊，阿叔平安。伫阿叔后壁吼，我有看到一个查某囡仔8、9岁吼，请你甲看一下平安挂一个红色的马术裤哦，真久无看到你遐平安。你要看，你要滑头，就是你，你要滑头，阿哥啊，就是你，嘿。
咱也非常欢喜吼，咱非常欢喜看到这阵条凤家已经做爸爸妈妈，咱佫已经加一个阿嬷吼，靠这事。阿嬷恭喜吼，加一个阿嬷，咱毋头加阿祖、加阿嬷、加医保、加舅公，吼，咱教会愈来愈阵容庞大。每一个早起拢是新的。我一直想讲，我到底要举这支麦克风，还是要用这个？结果我感觉这个收音吼，加足清楚。我即下就头麦乱叮当。我家一直想讲要去换我目镜。人甲我讲有用稍微细细的吼，安尼即个口罩起来都袂雾啊吼。我想讲我得来换一支目镜，安尼吼，毋知一日咧过足紧的。到即我无目镜，所以讲我看到你雾不要紧，无明，总是咱逐个心杀到做伙一只敬拜主。这是一个新的开始啊！每一日拢是一个新的开始。咱即几礼拜咱毋知有注意到无？即两三个月疫情的中间，咱是想甲大家分享，伫疫情中间上帝恩典。疫情中间咱要甲主结连，伫疫情的中间咱要建立这段。伫疫情的中间，咱来诉说上帝的恩典、上帝的慈爱、上帝的怜悯，因为每个早晨都是新的，每天都是新的开始。上帝会祝福我们在新的开始的一天，有神的怜悯跟我们同在。我们看到，他不理我，终于理我了。看到，我们再回想一下奥林匹克。这次是奥林匹克的整个的比赛，咱看到啦，郭幸存，一个幸存的女孩，安尼本来是应该死去的吼，幸存下来的女孩，她很乐观，她得到冠军之后，她要再举得更高的时候举不上，就倒在地上，然后自己哈哈大笑。她说：“你为什么要笑？”她说：“这样我姿势比较美。”我们的选手们都是为了自己本身要去努力。而不是为了国家限定你，否则你会怎么样？他们有自己的目标。年轻的一代让我觉得很感动，因为关于讲一句话，我在台东当过院长，我对台东有非常深的感情。我太太是卢凯珠哈，她那时候都理个短头发，每天骑着摩托车晒得好黑哈，人家都说她是卢凯珠。但相对的，她讲一句。我以后要在台东开早餐店，让我学弟妹们不是早上饿着肚子去上课。昨天我看到那个陈树菊，也是我们台东陈树菊，他等了好久，等了好几年，终于他的妈妈在那个44周年的时候，他的那个保险到期，1500万，他要捐出来了。我在台东跟他在讲话的时候，有一次跟他在讲话。他不太理你哎，他不管你的官多大，他就那个蔡澜吼，他请坐，他没有椅子，蔡澜啊，请坐，叫你去多坐喺度，他不用理的。啊，所以吼，人家跟他买菜都不讨价还价，因为买菜他说多少赚的钱他都存下来，他自己生活非常的节省，存下来做什么？捐出来啊。他一个人住得很破烂。有一次他在生病了，我们就说怎么办？生病我们就发动，再叫他去医院，他不去耶。说健保费我们帮你出，他根本不要出健保费的。他说不要都不要，不要再浪费资源了。我就是这样子过，一个人呢，一个人这样过。我又看到他又捐了1500万，我有点愣住。他是所有都捐出来，自己非常的刻薄自己。我们所看到的是这个林良配最近因为悠悠卡的事情，不知道呢。风波吗？那一般的人都说哦，我已经得到奥林匹克的冠军了，为什么你们在刁难我？没有哎，他们竟然出来一直道歉说不知道，我们不知道，对不起，我们不会离开秃鹰啊，对不起。我觉得我们的下一代的教育是成功的嘞，我们下一代教育不骄傲哎，我们下一代教育让我们学习谦卑，让我们学习说他所得到的荣耀是归于全部的。我们所看到的那个林如，他的爸爸是宜兰大学的教授，他的妈妈是个国中的校长，现在退休，专门要照顾他。问到林如的时候，他这次去开球，背后穿1号，那小孩子很天真、很坦然哦。说你为什么穿1号？他说因为我想得到第1名，然后他去开球。就是你会发觉到说，我们下一代就是用那种很纯真的态度在对待着我们，还有小戴，他因为得到银牌，说真的，他不太高兴，他觉得说我应该是金牌，世界第1耶。
离第2名还差很远呢。但是因为他有比较急躁，对方一直在防守的，所以他就打输了。输了以后他闷闷不乐，他的银牌就不拿出来，人家跟他照相，他也没有照相，他就觉得很难过啊。大家就一直安慰他：“小戴，你已经过好了，你已经非常好了。”最近这几天他把金牌拿出来，他说：“终于给你们看看一下银牌是怎么样的一个样子。”我们不管怎么说，年轻的一代他们都讲一句话，那个游戏里面讲一句话。人若精彩，天自安排。那么说，想一说，我们每一个人，你要过怎么样的日子？因为每一天都是新的，每一天都是新的，看你要怎么样去过每一天的日子。最近我们得到一个比较好的消息，这是8月25号，因为我礼拜3就要把PowerPoint先传上来，我不像以前一样一直改到礼拜天上午4、5点都还在改PowerPoint。嘉玲。有人说那个嘉义的嘉，有人说那个嘉美的嘉，我就说嘉玲第3天了，4天里面有3天嘉玲，但是今天不会嘉玲了哈，今天那个原百就有一例，但是可见我们台湾已经守得很好。我们如果在外面的，现在反而机师里面，他们反而更加的严守他们，因为现在有那个大魔王德尔塔会进来。但是如果台湾连续的1、2个礼拜都这样嘉玲的话，台湾又会恢复以前的生活。我们现在外销非常的畅旺，因为用视讯就可以跟整个的形态都不一样。以前我们做生意要拿着一卡皮箱走遍全世界，现在做生意用视讯就可以。那郭董在被隔离，每天还在视讯开会，但相对的内销，因为我们现在大家会有点害怕，所以大家都往外跑。刚才那个基安长老还在讲说，3支平常都一堆人了，大家都是解封的，一堆人在那边了，那这个很正常啊。昨天西门町听说也是满满的都是人了，大家开始闷不住，正常的心理。但是我们自己还是要小心，还是要预防，因为我们再怎么样说，我们用预防、用疫苗的覆盖率，台湾还是全世界最安全的。台湾我骄傲，高端疫苗，你每天骂他。其实他说猝死率好了，那工业猝死率达到4个人、5个人、6个人也没关系。可是如果你跟那个我们现在打过的 AZ 跟莫德纳比，它才它的1/10耶。如果你全部把它次数都算进去，它才它1/10耶。你一天到晚骂高端不好，是我们自己的东西。我们如果自己东西做得好的话，今天我们不要看人家的脸色，还要拜托人家是给我们什么疫苗，我们自己就有疫苗。这就是一个成本啊，这就是一个我们共体时间的概念。所以我上个礼拜要讲一句：我台湾，我骄傲。为什么我台湾我骄傲？全世界哪一国可能够像我们一样？人家一直往上升的那个确诊数字，我们是往下降，降到+0，顶多1例、2例+0，多美好的消息啊！一听到说，我心里上就昨天我跟我大哥就在分享。我大哥说乡下很好玩，乡下一听到可以礼拜会有全部涌进来，当时不是只有50个人吗？所以到第51个人都要去做主日学，就要到旁边去。又听到说现在解封的，听到那个消息说解封现在可以80个人，全部的人又涌到教会来。他说都市的教会反正人比较少，大家好像比较怕，而且都市教会的人可能，尤其我们双北，可能还是怕疫情严重。可是说真的，我们如果自己预防好的话，能够在圣殿跟主见面，是何等美好的一件事情呢？所以，我们现在这个温良知识跟我们刚才分享的圣经里面23节告诉我们说，每个早晨都是新的，你的诚实极其广大，每个早晨都是新的。左边这张图我不晓得各位知道不知道，有一个电影叫做《Gone with the Wind》，随风而逝。飘，知道不知道？有这个电影叫做《乱世佳人》，不要太点头哈，点头都超过60岁了。这个电影很漂亮，很美。我们那个时小孩，这个在小孩子的时代就看这个电影的时候，怎么有这么一个性格的男孩，跟那个这么美丽的里亚斐文丽跟克拉克盖博所饰演的白瑞德跟那个郝思嘉。南北战争的战乱，这么大的一个风波里面，这分分合合，爱情来来去去，结婚，那么小孩子又死掉，等等的这些过程之中，就白瑞德船长就离开那个郝思嘉，
如果各位有空的话，尤其那个4楼的年轻人一定没有看过。啊，你们把那个《乱世佳人》再把它拿出来，尤其 YouTube 里面有，你把它再看一次，你会发觉到，他所讲的虽然是个爱情故事，但是相对的告诉我们什么？你可能讲，上面是人生，上面是过程，因为郝思嘉到最后白瑞德离开他的时候，他讲一句话，到尾啊，电影就要结束，要讲这句话。白瑞德离开啊，他很难过，因为他要重建他的家园。一爬起来，讲我嘛是爱做我应该做的工课。After all, tomorrow is another day. Tomorrow is another day. 明天就是新的一天了，振作精神。就像是诗人跟我们讲的，我经常讲的诗篇35章的第5节告诉我们：一宿虽有哭泣，神的恩典乃一时之久，早晨便必欢呼。我们要知道神的恩典乃一时之久，那什么叫一宿虽有哭泣呢？不是叫我们说每一天我遇到事情的时候，哎呀不管他了，哎呀我不管他，明天上帝就会帮我解决。那个不是交托哈，那叫做懒惰。一宿虽有哭泣，就刚像一个老母，伊的囡仔生囡仔，生囡仔时阵发烧淡病。发烧淡病是安怎？想要死啊！靠赖上帝是靠闺蜜。做老母拢有这个心情啊！我的老母是当时我脑膜炎21天的时候，我问我爸爸说：“妈妈都在做什么？”当然那时候我没有记忆，我妈妈都是流着泪在祷告。我问我妈妈说：“你祷告什么？”我就祷告上帝说：“啊。”甲阮阿姨的性命吼，阿姨的性命留来就好。啊，若较是拍歹空拢不要紧，有活命就好啊。所以吼，我现在的阿达玛恐孤立吼是应该的。我现在头脑不太好，吼，我肚较忍耐咧。哦，有阵我有像你头脑遐好，我头脑较歹。总是我细汉的时阵，我就感觉体会到老母为着囡仔，咱讲咱来用即阵来讲，我就干那务兵尔，他就啥，他就抱咧，袂使囡仔叮当啊。所以拢爱手爱看咧啊，手看啊到尾拢麻伊呢，啊拢麻伊拢爱用枕头去垫起来，安尼用，安尼21日。我逐日我拢有迄个期待啊，你着一日比一日较好啊。我着甲上帝讲感谢主，啊佫较好啊，啊你明仔载就好啊，明仔载袂好，啊佫好，一直等到第21日，我的血拢讲退了，医生讲无问题，安全啊。啊，头脑吼毋敢保证，所以阮老母前国民头拢毋敢甲我讲我的成绩，所以我足好。我若下课都会使走去佚佗，阮大兄拢爱留大补习，留大做功课，啊，我拢走去佚佗。我细汉的功课吼，我伫阮迄班第1名甲第2名对阮老爸老母拢总相共，伊也无咧讲我的成绩。人好好就好，人好好就好。所以咱每一个人真爱用倚靠上帝啊，咱嘛是爱用努力啊。每一个早起拢是新的，啊，讲安尼不要紧，所有我的烦恼事吼，我交托给上帝，啊，我拢要做工课，毋是哦。人还是要尽你的努力，人还是做你的准备，我们还是要全力交托、全力祷告，做我们应该做的事情，然后将明天新的一天完全交托给上帝。各位要记住，要完全交托给上帝，那个前提是什么？我们还要尽我们的努力，我们还是应该做我们应该做的事情，我们应该迫切的祷告，跟上帝有一个好的结合，让到明新的开始，上帝会将你的交托、你的烦恼、你所求的一切，会赐福给你，超过你所思所想的。超过你的心怀意念。我活到快70岁，我昨天也是去地方这样走，一边准备讲道，然后突然发现到说，我是70岁的老翁了呢。什么时候我会变成70岁的老翁啊？可是没关系啊，我五官一薄嘞哈，够我做嘞哈，所以我感觉上还是很欣慰。但现在我在走的时候，我回想这一生。我没有埋怨上帝，有啊。有时候我会问上帝：“坏，为什么我这么热
我这么虔诚的在服侍你，我几乎把所有的时间能够拿出来的时间都在服侍你，为什么我会遇到这种事情？为什么 ？Why？ 然后慢慢的，我一直在回想，当我跟上帝求的时候，上帝感觉上不理我，上帝没要吵我哦。可是慢慢我发觉到这一辈子，慢慢往前去回想，上帝的恩典每一步就在中间呢。上帝的安排每一步都是非常的美耶。人家对你的攻击，人家对你的诽谤，你所遭遇的一些患难，人本来就会遭遇患难。谁能跟我保证我这辈子都是安然无虞啊？我这辈子绝对没有受到任何患难，我这辈子没有遭受任何苦。有的人，请你不要来教会做礼拜的，因为你是非凡人，正常人都有本身都受到苦难。所以，所谓是为什么在最后一次的圣餐一再告诉我们，一再告诉我们，一再告诉我们，你们有苦难呐！放心，我赢过这个世界，我赐给你们平安。这个平安啊，不是一般人所说的平安，这个平安是上帝丰富的恩典。那个丰富的恩典是非常极大的平安。我们人的尽头，我们在人的努力，上帝会给我们平安。就像我们的人生，我们不能彩排，我们都讲说，人生就像一辆单程的火车票，不能彩票，一票到底。但是不要忘记，每个清晨都是一个新的开始，每个黄昏就是一个人生旅程的一个结束。所以上帝说，我们的生气不要到日落，休息别到日落。你感觉你也是咧哭，到尾足感觉的时候，你甲讲要困的时候，甲上帝讲啊，上帝啊，这烦恼拢偏偏互你啊，我要困啊啦。我足努力祈祷，我足努力去做我应该做的工课，过来，结果上帝我交托互你。上帝，你替我安排。第二天早上起来，你会发觉到那是一个新的开始。上帝在替你安排。你不要叫上帝照你的路走，而是你照上帝的路走。我再强调一次，你不要叫上帝说：“上帝，你要这样安排我，你要怎么样？你怎么，你要怎么样？”我们应该让上帝照着上帝的路走，不是上帝在我们这边，是我们在上帝那一边。我们是跟上帝在一起的，我们在上帝这一边。所以，我们人生受到了这么多的苦难，充满不确定性，尤其在 COVID-19 的期间，就是你会怕。比如说，我们当时没有线上礼，我们没有那个实体礼拜，都在线上礼拜。为什么要线上礼拜？会不会怕？会哦。你坐在旁边的人，那个搞不好是确诊，一确诊的话，哇，整个教会可能全部都确诊。那到现在关怀协会还不敢开始进行什么，还是有点怕。为什么？我们还是要预防啊。你说不会了，我们就靠着祷告。我们这祷告的话，病毒就不会进来。告诉你哈。上帝如果看你这种行为是愚蠢的行为呀，上帝看你这种行为是愚蠢的行为，上帝希望你什么？希望你还是要做好自己的防护，然后全心仰望上帝。所以，我们在这个不确定的状态之下，我们很多我们的受苦与神同在的苦难临到的时候，那来挖靠上帝啊，我们要依靠上帝啊，上帝会给你做最好的安排。所以，当你的眼光在转变的时候，你发觉到说：“哎呀，这些怎么有这么多挫折，这么多苦难，这么多不好的代志的时阵，这么艰苦的时阵，你会发现每个早晨都是新的。当我们交托给上帝的时候，你发现你的心就豁然开朗。我就交托给上帝，上帝会给我最好的安排，上帝安排都是好的。虽然我的理想，我是跟上帝交代要1、2、3、4，哎，奇怪，上帝怎么做5、6、7、8？有一天你会发觉到，上帝的5、6、7、8比你的1、2、3、4还好。上帝都跟你是最好的，他每个早晨新的开始是什么？我们是顺服神的开始。请记住这句话：顺服神的开始。神的恩典在人的顺服上。如果你没有顺服上帝，我自己觉得很厉害。上帝看到你很厉害，他就讲一句话：那你就去厉害吧，因为我的意念本来就高过你们的意念。你自己本身啊，小信的人，你这种小聪明，在上帝的面前真的是不值一文。
我现在想到保罗先讲一句话，他是罪魁中的罪魁，他是一个罪大恶极的人。昨天我在提完走的时候，我突然跟上帝讲说：“上帝，其实我也是很坏的一个人，你为什么那么爱我？我觉得我自己很差劲呢，一大堆的毛病，一大堆的缺点，可是上帝还是很爱我。你为什么很爱我？因为最起码我跟上帝的连接还蛮密切的。我每天都跟上帝讲，我怎么这个糟糕，这个事情做得不太好，这个事情不对。是我在中间教会的时候，每一次我讲到完之后，我还再听一次。那我就问我太太说，我好像讲的怎么不太清楚？因为尤其已经有老年痴呆症了哈，有时候讲话还小可呢，给格，这讲话也会重复。那我听完之后，我就想说，那上帝我应该怎么办？然后上帝跟我讲说，不是你在讲道，是我透过你的嘴在讲道，不是你，是我。一想到对哦，圣灵透过我在讲道，我讲出来的意思，我只求上帝说，我所讲出来的每一句话是圣灵你的话，而不是我的话。我只希望说，上帝所用的都是我的话。就像今天我的讲解里面，其实很美丽的一首歌。耶利米哀歌总共5首诗。耶利米是个先知，上帝说叫他不能再娶了。有人说他可能是太太死掉，上帝不容许他再结婚，或者说他根本没有结婚，这个不重要。他是个祭司，耶利米是个祭司，可是上帝要他出来做先知，出来警告犹大国，就在这些以色列民，你们要悔改啊！你不悔改，耶路撒冷会被灭亡啊！这个时代，如果你现在出去讲说，那个政府你做的不对，你要灭亡。所以我现在做一个大家都很讨厌的职业。古代被杀头最多是什么？御史大夫。为什么会被杀头？各处寻走，这个人不对，这个施政不当，这个错了就上奏给皇帝，皇帝就弹劾人家，皇帝就要拔他的官。每个人都很讨厌御史大夫。御史大夫到现在名字叫做监察委员，所以大家都想说把他废监察院。我也赞成啊，因为这个职业真的很令人讨厌。你真的要根本去做，大家都非常讨厌。监察院其实你有责任，我管他是蓝的、是绿的、是执政党、是非是在野党，政府不对你就应该讲话，哪个人错了你就应该纠举。可是这样的话，被纠举人心里会舒服吗？我们本来还有谈了好多的司法官呢。最后的法官修改说，司法官自己去就好，不必经过监察院。所以我们1年来没有再谈论过任何一个司法官。我们1年来都没有一个任何司法官被弹劾，大家都好高兴。司法界终于得到安静了，不会再受这些监察委员的干扰。可我们的司法公信力，我在这里放胆的讲，跟我们的 COVID-19 一样的，快加0了。但相对的，这个好吗？行公义但是附带是什么？好怜悯慈悲。怜悯慈悲是跟上帝同行的最重要的一件事情。你公义，你当非公义的大道说你没有怜悯慈悲，那个不叫公义那个叫做逞取你权利的欲望。所以，相对我们每一个人，第二个我们要等候神的恩典。等候大家都会吧？这段时间我们最会等候，为什么不敢出门？国内的经济已经发展成不一样了，变成宅经济。我的女儿都是上网去订购，连蔬菜水果都可以送到家门口，你根本不必到任何一个地方。现在每天煮的都是我太太吃的，我太太说她已经变不出什么花样了，每天煮的一顿，反正是买的是同样的东西，每天都变不同的花样。我们现在没有到餐厅去聚餐过，有时候本来以前都还礼拜天说全家人去餐厅聚个餐，现在不敢了，为什么？疫情嘛。那当然慢慢解封，可是心里还是有点怕嘛。你说跑到那个海边去玩，你觉得说人很大，可是在餐厅里面你还是有点怕啊。那在以前整个在宅经济里面，我发现整个社会的形态已经不一样，已经无同款了呢。那你生活已经无同款了呢。你喺外销你用视讯，外销去台湾时，你下叫，他的外销足你然后有可能广告利润要搁加薪啊，因为政府赚大钱啊，经济起步啊，总是你去了解到无？
遐内需的吼，开餐厅的啦，做小生意的啦，迄是真正是哀鸿遍野呢，生意非常不好做。所以，我们台湾被慢慢在走两极端，要慢慢怎么去调整它？我们现在唯一能够做的是赶快把它疫苗的覆盖率把它加强，然后我们把境外的那个病毒把它阻绝，让我恢复正常的生活。各位还可以回想到，人家外国在疫情更严重的时候，台湾要跟他消妈咒呢，好几万人呢。如果那时候像国外一样有一两例的确诊的话，今天台湾大概也是每天都几千例、几万例。还要台湾守得好，而且台湾有一个最大的特性，经得起骂。我觉得我们自己也要学习经得起骂那个指挥中心每次我看到那个陈宗彦也是我们长老会的信徒，有时候他跟他开玩笑，你们每一天准时2点坐到那边被骂，每天准时2点就是坐上去被骂。陈之忠，OK 没有问题，坐上去被骂，可是他们的好处是什么？打不还手，骂不还口了。每次被骂都还是笑嘻嘻的。每次被骂，被骂2年呢。我一直在想说，我如果被骂2个月的话，我就跟你讲说，我不干了，我不理你了。我为什么做这个事情还要被你骂？可他们就这样被骂了2年了。今天2点又准备被骂，高端疫苗死了几个人？你看，今天死了第几例？你已经死了多少人？你还继续打？不能打了。可是。在这种影响之下，高端疫苗真的是黄打，真的很多人不敢打。可你没有想到，高端疫苗的猝死率比莫德纳跟现在我们打过的 AZ 才1/10耶！你说它不安全吗？总统、副总统都打给你看了，他们2个还是照常哇跳跳，出去把靠拢老师。我们为什么这么害怕？是因为我们很多都会受隔壁的欧巴桑的影响，讲那一些似是而非的，像网络上所传的，最近中秋节快到了，说柚子不能配什么优酪乳，吃下去会中毒死掉，还把它讲的好像这件事情是真的。我真的很想上，就是我是很早在群组发表意见的，那是我同乡会的群组发表的。我讲说，我每年中秋节都听到这种谣言呢，能不能有一天把它停止掉了？我们现在网络太发达了，这什么事情都随便散播。医生讲说什么水果配优酪乳都不会死掉你放心好了，只是了不起是胃不舒服而已那可能有的东西可能会让你胃比较不舒服，哪里会死掉？可是我们相信所以圣经告诉我们，那等候耶和华的心里寻求他的你不是等候，很重要的是什么？心里要寻求他。结果是什么？耶和华必施恩惠。你不是等候不是等候那个意思，等不是讲什么代志都无做，叫做等我坐咧，等上帝好。安尼我都要问对上帝好，这生意怎歹做？上帝我咧坐咧，你就调单，安尼对顶管怎摔落来？然后大家来信上帝拢唔免去努力都坐咧就好那种等候是什么？是你做完你应该做的事情，然后上帝就会帮你安排，将这些事情就交托给上帝。我再强调一次那个等候不是说你都不做叫做等候，而是你做了之后，放心的交托给上帝。这完全不一样你来信教你来信基督教很好，信基督教什么都不必做，上帝就树立家、树立情、树立救济拢做免行，那不是基督教应该得力啦。上帝要我们尽我们应该的本分，我们应该做我们应该做的事情，然后他就施恩惠给我们。就像圣经所讲的，这个大家都很熟的境界，有没有？以赛亚书所说的，你们要如鹰展翅上腾你们奔跑并不困倦，行走并不疲乏，能够祈求鹰踢是飞高走也无也行也无身如果照希利本所讲的是告诉我们什么？那为什么会归回安稳？因为归回最重要是要认罪，要悔改。认罪悔改，然后为什么会安稳？为什么得到安息？就是因为能够信靠耶和华。当你尽你的力的时候，你要将你的事情交托给上帝，因为等候上帝壮胆坚固你的心，
诗人告诉我们什么？要等候耶和华。这种等候是什么的等候？是我们做完之后，我们就不要再操心的，不要自己去说我上帝你要给我怎么做，我们放心的等候耶和华。耶和华用他的恩典、他的慈爱会在我们身上。疫情所带来的不安，带来很多的痛苦，我们带来的我们的惊恐，但相对的，这是上帝给我们的一个试炼。你的信心够不够？上帝在看着你，上帝在用心看着你。我的儿子，我的女儿，你到底信心对我够不够啊？你是不是还是在这段时间就背离着我，还是与我更亲近呢？所以我们的圣经里面很多的经历都告诉我们，我们没办法一一列举。但是我们说，在苦难中我们成长，在试炼中我们成熟，我们在艰难中我们经历神，我们可以信靠神，这是很重要的，是我们基督徒一个最大的一个宝贝。所以我们听以赛亚书说，你们都要归回安息，得力在乎平静安稳。如果照诗译本来讲的话，应该说你们得救在乎什么？悔改安息呀、有悔改才有安息。你们得力在乎什么？平静安稳。平静是什么？信靠，信靠才会得到安稳，才会得到平静。就像那个我们所说的，你看那个列王记、历代记都有记载这个记载。就约沙瓦王，他是35岁在耶路撒冷登基，做了25年的王。他的爸爸也非常信主，他也非常信靠主。等三族联盟在攻他的时候，他做了一件事情。他说：“你看，这么强大的外在的势力要攻打我们，全国起来禁食祷告。”他不是说我们开始加强攻势啊，准备抵抗啊，这个要做，要不要做？要做。但是更重要做的事情是什么？我们在准备好了以后，我们大家禁食祷告，我们站在上帝这边，上帝做我们的盾牌，帮我们抵挡。我们看到整个的，有空的话，你们看到历代志下，你们在看的时候，你们就会发现到说，那个整个的军队就是因为耶和华来打败他。各位亲爱的弟兄，疫情会过去，我们的社会、经济、人际关系都会在做某种程度的改变。我们人与人之间已经很少在接触，但相信这些都是神的恩典。等候、寻求神的，会得到神的怜悯。所以我们要仰望他的救恩。就像我们的敬拜，我们为什么要去默祷？我们的敬拜就是要把我们的心灵诚实在上帝的面前敬拜。我们看到的天堂的敬拜是4个活物跟24个长老在那边朝拜着上帝。我们敬拜上帝，所以要告诉哈巴谷是告诉我们什么？耶和华在圣殿中全地的人都当什么？静默，静默。你看我们那个问阿秋阿姨哈，一届一读。他在事情的时候，前面的事情的时候，我们心里会得到什么？我们心里是完全掏空我们自己，我们有一个很干净的心，一个很纯净的心，我们准备用心灵跟诚实来敬拜上帝，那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心灵跟诚实的敬拜，那是我们不自消灭，是因为我们有心灵跟诚实的敬拜。因为时间的关系，我就要用一个故事做个结束。亚当斯是个计程车司机。他在纽约开计程车，他的女儿，他的太太死掉之后，癌症死掉之后，他只有一个7岁女儿，就到乡下去拜托人家帮忙照顾。他一心一意想把这个女儿接回来，所以他非常拼命开计程车，日夜开计程车。就礼拜天他们回去做礼拜，接他的女儿上主日学。有一天他接到公司给他派一个派车令，说有一个老妇人在某个公寓里面等他，他要包车到某个地方去。他到那个地方就看到一个老妇人非常慈祥的脸孔。他问那个老妇人：“你要去哪里？”他说：“对不起。”他说：“我要到乡下，我要到乡下的那个，我要到乡下啊，那个地方你载我去啊，等我一下，我在那边看看以后我就回来。”他看到这个老妇人就上车，老妇人跟他讲，在交谈中跟他讲。医生说我时间已经不多了，所以我还是要回去乡下看一下。我的时间已经不多了。他听到这句话，心理上又觉得有点难过。就看这个老妇人上台，手都摸着一个项链，一个小戒指的项链，就这么摸着，然后载他到乡下。
那就看到一间房子，一个别墅，老人进去走了一圈，看了一下，他就在外面等。之后就老妇人就出来，不讲一句话，含着眼泪，就说：“你载我回去吧。”他心里就想：我不跟他收钱，他的时间已经不多，我赚这个钱没意义啊。然后就跟他载他到那个公寓的时候，下车他就跟这老人讲：“我不收你的钱哎，我替你服务，我感觉很高兴。耶稣爱你。”你回去吧。他说不必的，不必我钱，我给你。他说不要，这样好不好？以后如果我再载你，我再收你的钱，这一次让我不收你的钱好不好？老妇人就手伸出来，那我们握个手吧，两个握个手。他就看他的左手还是摸着他的项链，感觉上就很喜欢那个项链。他说明明看他握着项链，然后这个老妇人就进去了。第二天，他接到这个老妇人的电话打给他，因为他要给他一个名片。说你赶快来公寓啦！你赶快来公寓找我啦！就赶快发生了什么事情？他赶快开车到他公寓，之后老妇人门在下面，他说你到上面来找我。他就进去，看到老妇人坐在客厅，在流眼泪。整个屋子很多东西都已经在找东西，找得满满的东西，整个抽屉都打开。老妇人说：“我的项链不见了啦。”可能在你的计程车上面，掉在你的计程车上。那时候他本来想跟他讲说：“我明明跟你握手，就看到你还带着那个项链下车。”可是他心里一想说：“老人这么痛苦。”那个礼拜到那个牧师讲到那个潘霍华，那个良善的力量。我们基督徒要怜悯，要有慈悲啊！这个老妇人时间已经不多了，他看一看，就说：“好吧，我去找找看吧。”他心里先有打算，他说：“这样，老妇人，你能不能将有这个项链的照片给我看一下好吗？”他说：“哎呦，他就找那个一个相片哦，换完的相片已经很久，一个老照片，这是我的女儿的的照片，你拿去看。”他就拿了那个照片，又赶快开车到曼哈顿最大的珠宝行，就问他们：“哎，你们有没有这种戒指的项链？”那个店员看了老半天，这个好几十年前了呢，这好旧的戒指的款式没有，现在不可能会有的啦。你去找，你看去哪里找，不可能都会有的。这种除非定做，好，定做好。可这个定做因为它那个旁边的白石是因为匈牙利的，钻石是印度的，所以加上定做还要再把它旧化，等于说新的东西要把它变成旧的。这要3天的时间，没关系，尽快就好。但是费用很贵哦，多少？2万美金。啊，没关系，你赶快做，只要让他得到高兴就好。2万，我为了接我的女儿来，我辛辛苦苦拼命，我才存4万块钱，2万块，等于我存的钱要去掉一半。没关系，只要他高兴就好。3天以后，他拿到那个项链，赶快到老妇人那边去跟他讲：“救义阿嬷，我好高兴哦！我真的是在车子底下找到这个项链了啦。”那个阿嬷拿到，看着他手发抖，拿起那个项链，抱在心里。年轻人，谢谢你，讲不出话来。他没关系，找到就好。我要赶快去开车，有空我就会来看你，以后老妇人大概1个月都会找他的车，包车到乡下去走一趟，再回来。他都付更多的钱。他说不要拿钱的，老妇人坚持我要付你更多的钱。但有空的话，他有时候会找去老妇人聊天。有一天突然他很忙了2-3个月都没有去看那个老妇人，突然接到一通律师的电话，律师跟他约见面，到律师事务所拿了一封信给他，他说Joey已经过世了，他把财产都留给你，还给你一封信，这封信这么写 ：Adams， 当你拿那个戒指的项链给我的时候，我就知道那是你去定做的。
因为你可能不知道，那个戒指后面有我女儿的姓名简写。可是你这种良善的行为，让我非常感动。我知道我的日子不多，当时我的先生跟我离婚，我只带我的9岁小女儿。9岁小女儿跟我相依为命，9岁小女儿竟然在车祸中不幸，快临死前，她告诉我：“妈妈，你要为着我们2个人坚强活下去。如果你想我的话，就看这只戒指吧。你生日的时候送给我的戒指，就是代表我。”她就把它做一条项链，永远放在她心上，这样陪着她几十年。为了她女儿，为了2个人这样活下去。就你知道吗？这是我一生中最大的盼望跟愿望。现在我要到天上阿爸父神的家，我地上的家，这个公寓就留给你，因为我也知道你很想将你的女儿赶快接过来。你还记得吗？我们接她到乡下一间别墅，那间别墅就是以前我跟我女儿住的地方，那里还有我女儿很多的东西，我都没有动它。那间别墅也留给你，但是很抱歉，我剩下的钱并不多，我能够的全部都给你，公寓全部都给你。之后还有2个盒子，最重要是这2个盒子，律师拿出来给他，他打开，就2个一模一样的项链。1个月以后，他接他的女儿来到 New York，2个人到Joey的墓前，带着同样的项链。他跟他讲：“Joey阿嬷，放心好了，你的生命我们妇女会帮你们延续。”各位记住一句话：聪明是一种天赋，聪明是一种天赋，但是善良是一种美德。你要选择的是善良，因为上帝交代我们的是，我们每个人要有一颗柔软善良的心，要慈悲跟慈爱，让慈悲恩典伴随着我们，让我们善良的心永远跟他相随。我们来祷告。现在耶稣，我们感谢你，让我们知道聪明是一种选择，是一种天赋，但是善良是一种选择。我们宁愿选择善良，宁愿跟随主的脚步，因为每个早晨都是新的。那我每次出来一看，这早晨新的一个新的开始，让我们将我们一切交托在上帝的面前。我们这样祷告，奉主耶稣的名求，阿们。这时咱要来吟圣诗489首，圣诗489首，请起立。这时，咱要闭慢心来奉献。
济。报告，咱先开周报来先来读今仔日的金句吼，用台语来读。耶利米哀歌第3章吼，咱做阵来读请。主的仁慈，逐早起换新，你的信息极其偌大。搁一摆，主的仁慈，逐日信，你的信息极其看大。耶利米哀歌3章23节。过来，咱要来背金句吼，四福音的金句，我们用华语哈，有2段哈，来，我们先一起来念。耶稣说：“是因你们的信心小，我实在告诉你们，你们若有信心，像一粒芥菜种，就是对这座山说：你从这里挪到那里边，它挪去，并且你们没有一件不能做的事。”马太福音17章20节。好，再来下一句哈。我实在告诉你们，你们若不同为一边讲，断不得进天国。所以，凡自己谦卑向小的，他在天国里就是最大的。凡为我的名接待一个像这小孩子的，就是接待我。马太福音18章3到5节。这是金句吼，咱逐礼拜拢爱来背吼。好，过来报告吼。咱若有奉献吼，迄个奉献的部分，大家来看。啊，若有订单，请向会计来更正。消息报告吼，那因为咱即摆已经实体礼拜吼，啊，咱共款请兄弟专程佩戴口罩吼，啊，手部嘛记得爱迄个用酒精来消毒，啊，搁咱若入来时嘛有做迄个体温的迄个测量吼，啊，最主要是讲咱共款爱保持迄个社交的距离吼。第2点，因为疫情吼的关系，啊无办法来聚会的会友吼，若有要奉献的部分，咱请伫咧顶面即个户头啊用汇款的部分。第3点，主日9月初5礼拜后，咱要召开定期的中职会，啊，请中职会记得准时参加。啊，搁有咱会伫咧中职会进前有一个迄个甲各团契的迄个会长，啊，社区班的老师，还是迄个迄个社团的迄个负责人吼，啊，拢请恁会当出席，咱要做一个咱迄个后过来的年度的一寡活动的协调。啊，会友若是有啥物提案吼，会影响迄个职业长老来提出。啊，第4点，主日哦，因为伫咧9月初5吼恢复上课，啊，咱为着要配合迄个实体礼拜吼，因为即马4楼是共款有伫咧迄个做实体礼拜，啊，所以主日的部分共款10点开始，地点是伫咧咱教会3楼。请厝内若有迄个小丽的爸母会当欢迎恁家搁带来上课吼，啊，咱老师拢有一个开始准备啊。第5点，7星中会举办2021吼教育部第2摆的迄个中职训练，啊是9月11拜六，早起9点到下晡4点，啊，伫咧罗东教会吼，啊。若是迄个有迄个时间会当的时阵，麻烦中职来报名，啊，向迄个明丽姐报名吼。第6点，9月份的迄个直过的中职是叶文辉长老、陈慧华执事。那9月份的迄个负责的老师是玉芳，还有
毛毛哈。那我们这一周的那个新眼光读经进度哈，请咱家己来看。这是咱要做集体交通甲大道的事项。第一点吼，咱要恭喜迄个俊仁吼，甲凤佳吼，因夫妇伫8月23喜获一个男婴吼，真古锥感谢主哦，那让他们母子平安，也请大家继续为母亲坐月子还有新生儿的健康来祷告。咱恭喜迄个许执事做阿嬷升格恭喜！所以滚咱教会喜事连连增加好多那个增产报国，很不错好，第二点咱为了咱台湾的疫情解除来祷告也为了全球的疫情会当一致来祷告，求主怜悯。第三点，咱也为了教会主日的迄个祭坛的建立，甲会当稳固祈祷愿大家拢会当乐意来朝见上主。第四点，为着教会的关怀事工来祷告求主来兴起较侪教会的同工看见社区教会中的迄个兄弟姊妹需要帮衬然后嘛会当来参与陪伴关怀互人会当恢复伫咧基督内美好的形象所以请若有时间英文咱以前是拜二有绘画班，然后拜四有卡拉 OK 有桌游拜三有烹饪班即嘛慢慢才会当恢复请若是时间英文咱请兄弟会当共同来参与。第五点，咱为着领受圣灵充满来祈祷，求圣灵管理咱的生命，开阔咱的眼界，互咱服侍有效果，明白上帝要爱咱做啥物，会当为人民主的平安甲喜乐带来真大的迄个安慰第六点，为着身体欠安的兄弟。甲照顾伊的亲人来祷告，求上主来扶持，互因行过即个艰难第七点，为了两家为陈菊子祝祝孙辉、赖美红、孙雨桐、孙文玲、孙文清，以及 Sky 因即家关泽伟、吴宣婷、关系生。因两家的信仰、健康、学业、起居、工作等等来祈祷。这时咱请起立来恭祷。
189首吟诗煞，请林牧师替咱做祝祷。通平平安安去啊！愿天父上帝以及圣神的相通，时时刻刻甲恁三甲伫地，保守恁、引带恁、祝福恁，互恁安安稳稳伫伊的面前得到祝福，对即时起直到永世代无尽。阿门。